吊车悬在30楼高空，缆线随风晃动，救护车、云梯车火速赶往现场。因为有一名工人挂在高空中等待救援，情况危急。出事了！强劲的狂风把吊篮吹得不断撞击大楼，连玻璃都被撞破，云梯车也无法靠近。救护人员赶紧搭电梯到同个楼层，要试图接近受困的工人。蛮恐怖的，我在担心说这个人会不会掉下来，因为当时风非常的大。承包商这时也赶紧从屋内将晃动不已的缆车抓住，在吊篮里头的工人惊险获救。幸好当时他有绑着安全带，跟着吊篮一起挂在空中等待救援。但强风把吊篮吹得不断晃动，也让工人饱受惊吓。那是风太大，所以那个吊这个起重机才会在上面转圈圈。那你那时候在做什么啊？换玻璃。换玻璃的。对。风很大吗？对。哦。意外发生在下午3点多，台中市五权西路上这处结构中的豪宅工地，当时吊臂从39楼高度放下吊篮，在30楼进行大楼外墙玻璃的装设，结果一阵强风吹来，吊臂疑似启动安全机制，暂时无法升降。工人就这样子连着吊篮在空中剧烈摆荡，因为风太大了，刚好起重机这边有一个旋转打击，所以就卡在上面。状况是这样子。被救下来的工人4肢都有受伤，幸好没有生命危险。意外发生时，现场的风力是8级，疑似是强风造成吊篮剧烈摆荡。事故发生经过，消防单位正在了解。记者曾伟强、黄种 S News 小组台中报道。